声长歌，紫色的章鱼落下，蒙古着爱的风帆，我们一起去远方。我爱你爸爸，我爱你妈妈，快乐幸福的每一天。转眼儿子已长大，转眼儿子已长大，还躲不起吧？我躲。也可能是狗毛过敏吧，没事的。可是，没关系，一点小毛病，不需要你们特意避开我的。阿切，不需要避我，没事，在家里玩吧，不用去小公园去。我不行。爸爸，我们出去玩了，你好好休息。小童叔叔再见。再见，你们都是好孩子。等等，爸爸，米花。哪有什么狗毛过敏，这下可以安心工作了。兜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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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兜
你小心点啊你。刹车害羞了，先用这个垫上吧。你们藏在哪儿了？我找到你了，豆豆。我找到你了，豆豆，豆豆。站住！拉住你了！站住！抓住你了！这个窨井盖太不安全了，要是有人不小心掉进去就麻烦了，我们还是把它盖起来吧。爱护环境，兜兜米花做的棒。原来是生意场啊。大头儿子，你怎么在门口了？我来开门，我来开门。开门需要穿雨衣吗？大头哥哥，原来是棉花糖米花啊，快进来吧。不了，叔叔，我是来邀请大头哥哥一起去练习迎新春才艺表演的。
对对对，小头爸爸，我们要开始练节目了。这么大的雨还要去排练吗？而且，好像有点感冒了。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排练这么快就结束了？什么情况？我们的节目，我们的节目，我们节目，取消了。你们俩怎么浑身湿淋淋的？赶紧擦干，别感冒了啊！好像有狗叫。哎，那是米花。米花。小头爸爸，你对我真好，我爱你。爸爸也爱你。怎么了，大头儿子？小头爸爸，我来帮你擦一擦吧。谢谢你，儿子。可是我没淋雨，不用擦呀。我们的车哪儿去了？你快去找找啊！你们的货车违章停车，已经被拖走了，这是罚单。大头儿子。大头儿子，来喝点牛奶吧。大头儿子，什么奇怪的声音呢？小头爸爸，快给我喝牛奶。爸爸，爸爸。这模型还会动吗？当然会动，因为它是我做的最新一代的超智能声控玩具。超智能声控玩具。你看我的，前进，左转弯，立定，后退。好厉害，那个大头儿子，我能试试吗？好吧。看我的啊，前进，左转弯，左转弯，左转弯，对，真好玩，真好玩。真好玩，而且不好，小头爸爸离兜兜太近了，过敏了。不和你玩了。大头儿子为什么生气？很奇怪。我们一起捉迷藏吧，而且，不想玩了。大头儿子，来。陪爸爸来下盘棋，阿雪。我不想下棋。大头儿子，我们来头顶头，看谁厉害啊！阿雪，我已经长大了，我不想玩这个了，小头爸爸。看来这两天太忙，儿子真生气了。大头儿子，我要努力补救，变回你最可爱的小头爸爸。阿雪，兜兜，小头爸爸的过敏越来越严重了，我想向小头爸爸坦白，可是你怎么办呢？一二三四五六，大头儿子最爱吃鸡腿了，看到这个一指高兴。
什么声音呀？一二三四五，怎么少一个？我刚刚数错了吗？一二三四，难道出了幻觉了吗？啊，幻觉一定是幻觉。幻觉一定是幻觉，而且，小偷爸爸，对不起，还是鸡腿最管用了。儿子果然原谅我了。哎呀，儿子，该说对不起的是我。哎呀，小偷爸爸，儿子，痒死我了，大头儿子，你这好，哎呀，狗，哪来的狗啊？爸爸，东东，停下来，停下来，快停下来！还不给小偷爸爸道歉？对不起。没关系。小偷爸爸不打喷嚏了，出了一身汗，感冒果然好了，过敏，大概是吧，也许真的。太好了，我再也不用担心你的身体了。对不起，儿子，爸爸让你担心了。那能不能让兜兜留下来？爸爸，兜兜无家可归，没有爸爸妈妈，好可怜呢。可是养宠物需要对它负责，除了需要每天带它散步、游戏、照顾它吃饭、睡觉，还要保证它的身体健康。我拿我的零花钱保证，我会对兜兜负责的。你的零花钱？那我拿你的零花钱保证。这是。妈妈，我也想和大头哥哥一起来照顾兜兜。啊？那好吧。耶！我有个条件，一定要在院子里，不要进屋。大头儿子，棉花糖，祝你们迎新春才艺表演获得成功。我们会加油的。爸爸，你也要加油啊。爸爸也会加油工作。不是工作，是好好陪兜兜。小偷爸爸，你要好好的陪兜兜散步、游戏，千万别忘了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工作完以后我就陪。千万别忘了。不理你，看你怎么办。
你没办法，好吧，就玩一次。哎，就玩一次。好了，玩过了，我去工作了。哎，好吧，再玩最后一次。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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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。最后一次，说话算话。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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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什么都没偷着，还交了一大堆罚款，饭都没得吃了。你别废话，好好看看附近有什么可以下手的。嗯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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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哎呀！清静了，终于可以安心工作了。哎呦，真是个麻烦。是你自己跑掉的，可不关我的事。我也不是故意的，是你自己跑掉的，我最多算是不小心把你弄丢了。小头爸爸，你要好好的陪兜兜散步游戏，千万别忘了。知道了，工作完了我就陪。狗应该认识回家的路吧？你看到一只狗了吗？大头儿子兜兜他，小兜爸爸，兜兜看上去很开心，谢谢你今天照顾他。那当然，这对爸爸来说是小意。小家伙，以后我会好好照顾。
哎呀！留在家里好好看门，可不能让陌生人进来哟。东东，待会儿见，再见。儿子，快走吧，别让你妈妈等久了。出去啊！出去。这是谁呀？是附近的街坊吧，以前没见。哎呦，小心点啊，差点穿帮。这家里应该没人，我们可以大干一场了。
等我抓到你，让你知道我的厉害！哎呦，快下来！抓住他！为什么要我去啊？你去！叫你去你就去，快去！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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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！就是你去！当当当当！大头儿子，小头爸爸，我提前回来了。啊！你们是？怎么还有一条狗？不是，我们不是小偷。啊！抓贼呀！有小偷啊！别！啊！快跑！大头儿子，说不定你妈妈已经回到家了。要是妈妈提前回家看见兜兜，会不会把兜兜赶走啊？小头爸爸，那可就糟了。这，围裙妈妈，你怎么会？这是怎么回事？原来他叫兜兜啊，刚才可多亏了他了。嗯，哇，白担心了。真倒霉！这不就是刚才那只狗吗？原来是条名贵搜救犬呀！这下发财了！喂，大老虎就盘着你！围裙妈妈，我们可以留下兜兜吗？当然可以，兜兜以后就是我们家的一员了。是啊，你们是派出所的吧？啊，让我和围裙妈妈去派出所做笔录啊。好的，马上就来啊。好，不要带狗。好的，我们知道了。派出所知道咱们遇到的小偷，让我们去派出所做笔录，还特别关照不要带狗狗的。他们知道的好快呀！大头一个人在家行吗？放心吧，围裙妈妈，小偷不敢再回来了，而且不是还有兜兜吗？再见，老大，小头爸爸和围裙妈妈走了，你们中机遇了，发财了！不！你每次都压得我好准呐！给他来点这个。多好吃的肉包子呀！快吃吧！快给我吃下去！还不来帮忙！东东！他们是坏人。衣料一样，难道他们是之前来过的小偷吗？简单点发现，这回我们干什么都没人知道了。点赞，我们开始吧。保卫自己，行动起来。
请你们先尝尝我的无敌绳环的厉害吧，大头哥哥。啊，怎么会是你？我来找你和豆豆玩。棉花糖，千万别动。啊，棉花你也小心。圈套，没想到你却钻进去了。坏蛋，坏蛋在哪儿？哦，坏蛋在这里。小家伙，就凭你们这些招儿，想对付我们还嫩点儿。快跑！快去抓住他们！站住，别跑！好嘞。哎呦，哎呀！哎呀，我抓住一只狗，这只多少钱呢？河羊，河羊。这条根本不值钱，要抓那条小的。你也没说是哪条。杀！可恶！哎，飞机真好玩哎！跑，快跑！是胡椒粉！看我的胡椒粉轰炸机！拿去！啊！就是现在，攻击！我什么也看不见。哎呦，老大，我们快跑吧！再这样下去，我们会被呛死在这儿的。坚持住！救命吧，我不玩了。我也晕过去了。啊！大头哥哥，你看他们都晕过去了。还是要小心点。哦，豆豆别去，你上当了，终于炸到你了。还是你有招。早就叫你多看书了，书上说搜救犬一定会救受伤的人，所以我才会用这种方法抓他。哎，你好卑鄙！谢谢夸奖。豆豆快跑！啊！站住！啊！我抓住你！这下你跑不了了。有本事你再跑啊，乖乖的投降吧。快跑，豆豆。你们在，小狗一定会跟着来的。警察同志，我们家再次遇到小偷，他们不但把家里翻得一片狼藉，现在我的儿子和我们的小狗都不见了，请你们一定要尽快找回他们。哎，谢谢。看到了吧，小狗跟上来了。
发财了！碰个杯子！小家伙，这样很危险，知道吗？快离开马路！小家伙，你迷路了吗？哦，你好像受伤了，是不是要我带你去医院？是饿了吗？那你想干什么？怎么回事？你为什么抢我的帽子？你给我回来！云朵妈妈，你做的菜可真漂亮。哎呦，不不不，围裙妈妈做的菜才是色香味俱全。哪里哪里，来来来，听着，咦，来，都来吧，来来来，今天是除夕夜，既然咱们两家聚在一起，那么在开餐前，我有一个提议，跟往年一样，我们今天照一张大的全家福。豆豆，要是你在就好了。大头哥哥，你是不是又想？豆豆。豆豆，
吗？真的是你吗，豆豆？你长大了，我好想你。哈哈哈你们看，豆豆还带了他的孩子们回家了呢。豆豆还带了一封信呢，让我看看写的什么。亲爱的大头儿子小爸爸雷奇妈妈，谢谢你们一家能在豆豆走丢的时候收留他，并且将他照顾得很好。为了表示感谢，我们特意安排豆豆和他的孩子们一起来陪你们过新年。搜救犬培训中心。干杯！干杯！喂，你好，这里是大头儿子家，请问你找谁呀？你好啊，我是小头爸爸，你们的董浩叔叔。哎，在这里祝大家万事大吉，也祝全国的小朋友们新年快乐，学习进步。哎，我还给大家呀带来了几位神秘嘉宾，你们想知道是谁吗？还有神秘嘉宾。菊萍姐姐，围裙妈妈祝小朋友新春快乐。亲爱的大头儿子棉花糖，你们好，我是红果果。我是绿泡泡。祝小朋友们在新的一年里学习棒棒的，身体壮壮的，交到更多好朋友。记住，好看的动画片要天天看哦。哇，可以得到这么多的祝福，好开心啊。别急别急，还有一位神秘嘉宾呢。哇，还有吗？嗨，大头儿子，别忘了我呀！我是你们的好朋友金龟子。新的一年了，金龟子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给大家拜年啦！希望我们所有的朋友们千万别忘了大头儿子、小头爸爸呀！我们会有更多好看的动画片送给大家的，新年快乐！给大家拜年了，祝全国的小朋友们新春快乐！